十念一变神通大，十念两变得超生，十念三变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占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化圣号，等待十字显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莲花老母随玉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东去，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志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监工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魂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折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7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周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门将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变神通大，持念2变得超生。持念3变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
坚贞收元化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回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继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貌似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心眼弘法显神通。舍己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归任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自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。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持空一空再扣3空4扣5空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，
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诸天仙佛菩萨，慈悲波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保佑众生，万物生命安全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忏悔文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生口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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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点传师领任各位前贤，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到此，谢谢各位，感谢慈悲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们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